西灣亭起步，走大浪灣遠足徑接上麥徑，來到西灣，再往夾萬坑方向走，走橋的左邊，夾萬坑是雙鹿石澗的下緣，前方是四疊潭，好天時會有很多人在玩跳水，從左邊攀上瀑頂，隊友走右邊，走到瀑頂是一個集水處，四疊潭頂留影，續走左邊的路碑，回望是一條水管路，前面又有一個集水處，留影，繼續沿左邊的棧道走，40米分完走左沿，不時走左右兩邊的棧道，來到第二個瀑布，千絲瀑，從右邊攀上千絲瀑頂，手腳位尚算充足，下望的景色很美。千絲瀑頂是豬肚潭，航拍夾萬坑，千絲瀑最頂是水壩，走右邊登上水壩頂，過水壩的左邊返回澗道。今日水量不多，途經鹿湖郊遊徑，亦即是雙鹿石澗的開始。明幽瀑可走右邊棧道繞上瀑頂。明幽瀑又名獨秀瀑。來到田鹿石澗的分源位，走主沿雙鹿石澗，穿梭一段林間，又是瀑布群的開始。藏幽瀑大水時會很精彩，留影，很多手腳位的，走些棧道的左邊，一線天，左邊有繩可跟住上瀑頂，石很滑，還有點愛斜，續上數雙鹿石澗，無名瀑，走右邊攀上，瀑底留影，獨鹿潭，同樣是右邊繞上，獨鹿潭上留影，航拍獨鹿潭，之後還有純鹿潭。井底瀑和賓曹瀑。如果天氣熱，能在這裡暢泳就爽了。純鹿潭，走右邊棧道。井底瀑又名人字瀑，同樣是走右邊繞上。最後一個瀑布是賓曹瀑。留影，今次要走左邊棧道繞上了，途中下望很有特色的賓曹瀑，約250米跟右邊灰路離間，接上鹿湖郊遊徑，向西灣亭方向走，途經雙鹿石澗，續走郊遊徑至西灣亭散。